会走啊，也是会走，没有刹车皮、铁膜铁一样可以咬。那我最怕的是你的弹簧座如果断掉了，整个弹簧如果弹出来，对，整个可能会破掉或者是脆掉。刚刚来的那个是一个送货的司机大哥，他想要找一个比较细心的人帮他维修，帮他做了一个完整的健检。我们看到这里离合器磨平，那我们帮他检查整个传动系统，它的原理就跟刹车皮的原理是一模一样。这个皮是软的，它会去咬。哦，所以这一块它外面这块它会张开，对，然后去带动。对对对对。你是不是想要更了解你的车子，更了解你车子的状况是否是安全，它到底还能使用多久？赶快来找 Hanson 哥，由 Hanson 哥来帮你做健检。我的帮嘎，带你来。